台山人除了有无廉德医生以鼠疫斗士名扬世界之外，他们的睿智和热爱生活的态度更完美诠释着台山人民对美好生活的理解以及向往。尤其在生活的习惯方面，台山人非常注重健康饮食，并在各种食物中加入人体所需的中药材，不但可治病，而且还可以强身健体。当中最为普遍的就是乌芹藤。乌芹藤瓷的制作工程看似简单，却颇费功夫。这是因为乌芹藤多数生长在菜田中积水的一角，又或者是偏僻的地方，所以要摘采乌芹藤一点也不容易。尽管如此，台山家家户户每逢这个时节都必定会制作这道糕点来吃。叶凤姐接着将裹了馅料的面团捏成三瓣形，最后放入锅中隔水蒸熟20至30分钟，乌芹藤瓷马上就大功告成了。咸水果好香啊，来人拿一块，好香，好吃，好香，好香啊，好香。3月3又称为上巳节，是中国古老的传统节日。每年的这一天，台山人一家大小除了围在一起动手制作糕点之外，甚至还会一起享用并且互相派送，场面温馨。3月3除了承载着许多美好的家庭记忆，也是拜祭先人的日子，台山人都得准备各种糕点来祭拜祖先。